女人被所有人称为疯子医生，她每天身穿白大褂却从不接诊，而是在医院的走廊上静静坐了800多天。医院的所有同事都对她视若无睹，就连患者们也认为她是个精神病人。可当记者前来采访时，她的这番话却引发了全网热议。发现问题越来越多，什么都没检查就送住院呢？而不是应该是先住院再来做检查，我们的程序就错误了。有人说他是挑战医疗黑幕的斗士，也有人说他是个为了给自己谋取利益，利用舆论抹黑医院的精神病人。而想要搞清楚这件事情的缘由，还要从十几年前开始说起。这位备受争议的医生名叫蓝月峰，他于1993年调入绵阳市的一家医院，2009年时已然升任超声科主任。不论在同事还是患者眼中，蓝月峰都是一位医技高超的医生。可就是这样的一位技术骨干，却在接下来的几年里，不仅和医院领导对着干，还多次上方检举医院有问题。而这一切的起因都源于医生收入结构的改变。有奖金来回扣了，然后医院的就是收患者，我们的奖金和收患者和开检查有关系了。四个患者多少钱？10块钱、20块钱，开个 CT 20块钱，就直接纳入你的奖金。根据蓝月峰的描述，他在刚参加工作时对医生这份职业充满了自豪，每当成功抢救了一名患者时，他就觉得这个医生没有白当。当时的医生就是包括我的前辈，他们那儿没有奖金，就觉得他们就都是白求恩师的人物啊，没有私心杂念，没有人去想个什么钱。然而到了90年代以后，蓝月峰发现自己的收入除去基本工资和补助后，很大一部分需要依靠所谓的奖金，而奖金的多少则与业绩挂钩。收入的提高虽然让医生们改善了待遇，却也让蓝月峰在工作中感受到了越来越多的困惑，那就是过度医疗的现象越来越多。什么都没检查就送住院呢？而不是应该是先住院再来做检查，我们的程序就错误了。蓝月峰认为先做检查再决定患者是否住院才是正常的医疗程序，但在现实情况中却很容易招致同事甚至是患者的不满。因为患者已经花钱住了院，如果超声检查没有问题，那就有可能引发医疗纠纷，而且检查结果老是正常，时间长了同事也会过来询问。蓝月峰说他一开始也不想标新立异，大多数时候都配合了同事们的操作，在检查结果上写一点毛笔上去，这样你好我好大家好。就这样工作了一段时间后，虽然蓝月峰的业务水平得到了同事和患者的一致好评，可随着一件更加离谱的事情出现，内心备受煎熬的蓝月峰终于坐不住了。女人被所有人称为疯子医生，她每天身穿白大褂却从不接诊，而是在医院的走廊上静静坐了800多天。医院的所有同事都对她视若无睹，就连患者们也认为她是个精神病人。可当记者前来采访时，她的这番话却引发了全网热议。发现问题越来越多，什么都没检查就送住院呢？而不是应该是先住院再来做检查。有人说他是挑战医疗黑幕的斗士，也有人说他是个为了给自己谋取利益，利用舆论抹黑医院的精神病人。女人名叫蓝月峰，她本是这家医院的超声科主任，却在参与一场病人的会诊时与医院领导彻底决裂。2009年5月，当时的临床医生已经给一位下肢不舒服的病人安排好了2场手术，一场是下肢血管手术，另一场则是安装心脏起搏器。按照流程，蓝月峰只需要配合诊断开出病情报告就行了，但他却并没有这么做。下肢静脉是正常的，心脏结构没问题，心率也没问题。他在我的那个检查床上躺了1个小时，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令蓝月峰如此犹豫的还不止如此，患者病历上北川这两个字也深深刺痛了他。原来这名患者是一位汶川大地震的幸存者。1年前，身处四川绵阳的蓝月峰曾目睹过大量伤员，那几个月的经历也让他终身难忘。共同经历灾难以后，我就真的改变了，觉得不能再骗他们，就觉得他们的健康和生命更加要得到珍惜。他们是死过一次的人。对，想到这一切后，蓝月峰最终还是将真实的报告发给了临床科室，而医院自相矛盾的检查结果也让患者对医院的信誉产生了怀疑，最后没有做手术就选择了出院。随后蓝月峰就被叫到了院长办公室，领导怒斥他是想把医院整垮。在很多同事眼中，蓝月峰也成了个不近人情的异类。就你管那么多干嘛？有人当你的面说吗？一直说我要砸医院饭碗的，到后来就觉得是疯子，就怕和我说话。为了改善自己和同事领导的关系，蓝月峰在后来一段时间里一直都积极配合其他部门出具检验证明。然而不到1年后，一次采购事件却又直接断送了他的职业生涯。女人被所有人称为疯子医生，她每天身穿白大褂却从不接诊，而是在医院的走廊上静静坐了800多天。医院的所有同事都对她视若无睹，就连患者们也认为她是个精神病人。可当记者前来采访时，她的这番话却引发了全网热议。发现问题越来越多，什么都没检查就送住院呢？而不是应该是先住院再来做检查。
2010年3月，蓝月峰所在的医院开始用地震后各界捐助的善款进行设备升级，而他的超声科室也花235万添置了一台彩超设备。买回来安装以后，当时我就傻眼了，这个是2005年160万，我都没要的仓库老板有缺陷的东西买回来了，我也没开枪。更令蓝月峰吃惊的是，财务随后拿来了3张发票让他签字。蓝月峰签了一张后，突然发现发票价格一栏上竟然是空白的，随后他就拒绝了继续签字，并向上级部门举报了医院的所作所为。可上级部门在调查后给出的结论却是医院在设备采购过程中不存在腐败行为，但蓝月峰的举报行为已然使得他与医院的矛盾骤然升级。也就是从那以后，蓝月峰几度遭遇了贬值复职，他先是被带岗查看，随后又领到了一技班主任的闲职，然后又恢复了超声科主任。期间蓝月峰曾多次上访，这也给医院带来了很大压力。直到2012年2月，医院终于以患者的投诉为由，彻底免去了蓝月峰的主任职务，并更换了他办公室的门锁。蓝月峰为了不被抓住旷工的把柄而被辞退，无奈之下只好天天坐在医院的走廊里上班，但每天来来往往的同事却没有一个人跟他打过招呼，更没有人曾为他发声。在与医院闹翻以后，蓝月峰的收入也大大减少，每个月1000多块的基本工资只能维持基本生活。他的孩子在学校被人指指点点，在同一家医院工作的丈夫也承受了相当大的精神压力，最终他们选择了离婚。而在此期间，包括央视在内的众多媒体都曾对蓝月峰进行过报道，通过媒体的宣传，网友们纷纷对蓝月峰进行支援，并称他为敢于向医疗黑暗面说不的勇士。而作为舆论中的另一方，医院则先是由于媒体宣传，来看病的病人大幅减少，随后就在医院评级的升级过程中落选，这也就意味着医院此后不能再申请做高难度手术。而这也使得医院职工们对蓝月峰愈发不满，他们都觉得一个天天不上班的人，一个抹黑医院的人却被认作英雄，而其他兢兢业业的医务工作者却要遭受谴责，这难道就是正确的吗？2014年5月，在医院召开的职代会上，88名职工代表一致同意解聘走廊医生蓝月峰。而讽刺的是，在此之前，该院院长刚刚因为涉嫌受贿被立案侦查，可这依然没有影响昔日同事们的判决。蓝月峰的故事直到今天都没有一个确定的说法，有人说他确实揭露了医疗腐败的问题，也有人说他是个具有偏执性人格的病人，甚至还有轻度妄想症。但说到底，其实普通医生们也都是医疗腐败的受害者。如果能把反腐省下来的资金用于提高普通医生的基础待遇，干活的人拿了钱更有动力，患者也能得到更好的服务，这才是双赢的好事。